手语双语教学的共融模式是近代听障教育的创新实验，在香港已经进行了六年多，证明听聋孩子同时使用口语阅读和手语一起学习，对于双方都有很大的进步。最近香港大学的教育团队就来到台南，分享了他们的经验。课堂上一位老师讲课，还有另外一位聋老师比手语，台下坐的学生也有五六个听障孩子跟听人同学一起上课，不分彼此。这是香港的双语共融计划，从学龄前一直到国小已经做了六年了，成果丰硕。现在香港的母校也是口语的母校，没有手语的。香港的团队特地到台湾来分享经验，看看听障孩子除了就读全部都是身障生的启聪学校，或是独自去念普通学校之外，还可以有第三种选择。他们过了两年，其实他们的发展的速度，这个速度那个 rate 啊，其实都是差不多。这样口语手语一起使用的学习方式，对听聋学生都有很大的帮助。本身也是听障的中聪老师陈志荣看了很羡慕。听人一般50人，我自己一个人在班上，很茫然无助、孤单。老师讲课我也听不到，但是看到香港一个班上有五六个聋学生跟听人一起上课，这很棒。老师也会手语，聋学生、听学生可以一起快乐学习，真好。其实8-9年前，高雄的长老教会附设身心障碍关怀中心的日间托育服务就开始使用手语和口语。虽然日托在今年8月底停止，之后转为到小学为身障孩子进行口手语绘本教学。不过有多年教学经验的林老师感触很深，然后看到这些孩子真的进入到一般的小学，我们真的是发现说，他们还是学习上真的有很大的困难。可是我们又没使不上力来，然后今天看到这些共融的计划，我就哇，真的是很好，又可以帮助他们在学习上不会有很大的挫折，然后在以后进入社会上也有很多人可以协助他们。这次包括特殊教育、手语研究、听语治疗以及聋人团体等各领域关心听障教育的人士有100多人参加，期待香港的成功经验可以为台湾的听障教育注入活水。记者欧佩君、王新中台南报道。看到香港听障双语教育有好的经验，台湾也在2年前开始学习，是由台南大学的邢敏华教授所主持的计划。虽然规模比较小，香港团队看了认为这是很好的起步，也提供了不少的建议。每个礼拜三早上，南大附聪幼稚园的5名听障孩子跟2名老师就会来到一般的幼稚园，一起来上故事课，在听聋老师的带领下一起学手语和中文。这是台南大学邢敏华教授师法香港手语双语计划所进行的第2年实验。香港的团队特地来观摩，看到人称顾爸的顾玉山生动的手语深深吸引孩子的兴趣。聋老师在台上讲故事，神情很生动，真的很棒，表演动作自然，可以发现听人的学生反应都非常的热烈，很踊跃。顾爸他的手语的演绎啊，他说故事啊，其实都蛮吸引的。如果这只有一个长远一点的方向，跟原来这个普通学校里面的老师可以有多一点点的合作啊，多一点点的讨论，一起去发展哪个方向呢？我觉得就比较好了。顾美诗老师本身也是从不会手语到加入双语共融计划，4年之后手语流利到可以当翻译，他也提出教学加入手语之后的好处。我当我学了手语之后呢，当去做教学的时候可能更加吸引，因为有多些手语去给小朋友看得到，那他变了小朋友见到有多些的动作，他可能会更加专心去上堂这样咯。学校里面有聋老师和听老师一起互相合作教学，使用自然手语让学生口语手语都能够齐头并进。万事起头难，对于台湾的双语教育一开始受限资源及人力，规模比较小，香港邓教授也给予鼓励及建议。
台南国立大学其实有一个很好的规范，就是它有附中附幼附小，在农校的其中已经在他们的管理的范围之下，所以我想往后如果我们可以把这个工农教育可以放到台南国立大学，那么他们的建厅学校跟农的学校可以互相互补。以前我们所说的台南启聪学校已经附属在台南大学，因此邓教授认为对双语教育的发展反而是有利的条件。未来可以两校香港中文大学跟我们台南大学特教系或者还包括启聪学校有更多的合作机会，因为他们有很好的农教育培训计划的 program， 我觉得很好。想要让听障教育有更多的可能性，台湾并不孤单，借助国际上的成功经验，双语教育可以做得更好。记者欧慧君、王新中台南报道。台北市政府公布了跨年晚会当天的交通管制措施，包括了捷运24小时不收班，还有市府广场周边的道路也会从晚上的7点钟开始，陆陆续续的进行3阶段交通管制。近距离观赏101烟火，台北市政府的市民广场去年跨年晚会涌进80万人潮。市府上午公布今年跨年晚会交通管制措施，晚上7点开始第一阶段交管，范围是忠孝东路以南、松仁路以西、信义路以北，车辆只出不进。8点开始，管制范围扩大到光复南路以东，车辆不能进也不能出。第三阶段10点到凌晨3点，范围再拉大到庄敬路，所有车辆禁止进出。管制的路段就往西扩。那在这个时间里面呢？它车辆是禁止进出的。另外，台北捷运将维持跨年运输惯例，24小时不收班。预估人潮最多的板南线，下午4点开始加密班距。国父纪念馆站和市政府站是人潮情况过站不停外，西门站到永春站也会机动进行3级管制措施。第一级是在月台层，就是强制列车要关门；第二层是在它的穿堂层，也就是购票层，这个闸门的部分是。就会管制进去。第三层就是里面人实在太多，连入口，从入口你要下去的地方或是上去的地方，从入口处就开始做管制。因应跨年，猫空缆车也将营运到凌晨2点，而市府转运站从晚上7点半以后人车净空，禁止进出。搭乘国道客运的民众可以上台北市政府交通局网站查询客运的替代停靠点。记者徐雅玲监台报道。